网络上可以搜寻啦，那 YouTube 也有啦，可是 YouTube 转档之后的品质可能没有那么好，有时候要取舍。那你刚刚讲客家本色，我就来客家本色看看。客家本色，我建议你关键字打客家本色以后，后面给他 MP3 Enter， 有的人就会丢在网络上了，就这么简单就找到啦。举例，这个随意窝有一个，我看还有什么 ，YouTube 也有，唐山这个也是 YouTube 的，这里也有一个。你这首歌还算是热门，所以应该都还找得到。这个应该就有了，我看看。但是有些的他不愿意让你下载哦，有的是放在那个，等一下。而且很多广告哦，有没有看到？试听完毕，不要哎，这个有吗？我看看哈，因为有些人就会直接放在网络上，但不见得他的存的还在。YouTube 一定有，但是呢，它品质没有那么好。